没有脖子了你啊？啊？我现在记得，啊，贴这个了。嗯呐，佳佳整的一缩缩脖，你还有没脖子，姑娘？你是没脖子吗？嘿嘿嘿，给你擦了不就好了？一贴个贴就这样，跟那个啥似的。拍不？这回有脖子了，对吧？这回我有脖了。有脖子了这样改呀？这样抬起来脖子，哎，还粘呢？我也那粘你再自己擦吧。粘。那谁让你咳嗽了的？咳嗽不就得贴点那啥吗？是不是？我说你选吧，你是贴贴还是买苦药？他自己选贴贴。咋不吃点药呢？那不好吃了，是吧？不好吃啊？好吃的，那咋不打点针呢？它还真不好。咋不灌肠呢？我得那你去拧垃圾桶里去吧。疼，那啥整呢？怎么脑袋疼了呢？我脑袋疼低着呗。这家伙，现在整事儿。你给你灌肠呢，下回琳琳呢？啥叫肠？灌肠你忘了？那回我忘了。你小时候爸爸领你和妈妈领你去灌肠，就是屁股里面给你打药。打药，往你屁股上打药，整个管儿插那人打到药。肚子里了。我要打药。当时你说我不要打药，我的屁股。你当时你还是屁股保卫战呢，你还保护你的屁股。灌肠。你的老师给我加油了。谁呀？你老师给我加油了。往屁股里加油啊！你们这来给我加油，是加我油了。你再咳嗽，你是干啥呀？打针呢，还是吃药啊？还是贴贴呀？还是灌肠啊？贴贴。贴贴了。那贴贴还哭吗？不涂，现在，然后我涂了，我怎么这个人呢？我打包我的这一下子都贴完了。对，抬头一下就贴完。下次我的仰脖，下次我的仰脖吧。嗯。学习吧。我学老师的。那学的老认真了得。咋的了？又哪儿不疼了？头疼还是屁股疼啊？头。得领你上医院看看吧。